发动机都快碎了，你却还在懵逼。西藏大哥的普拉多发动机瓦片磨得薄如蝉翼，连曲轴都被刮出了剃刀划痕，底盘也是哐当作响。幸好找到元哥解决了问题，不然这年大哥是过不开心了。话不多说，分解车身底盘，给他翻新安排一套静音筋骨，推至工位分离出发动机变速箱，分解发动机，看看里面情况如何。这机油已经黑得发亮。发动机瓦片磨损的都能当传家古董勺了，曲轴拉瓦也有不同程度的磨损，拆解后的部件分类摆放。翻新后又都是一条好汉，准备开始回装。回装发动机时，顺序和标记非常重要，错一步全盘皆乱。标记好初始位置，使用精密仪器，保证回装到位。发动机回装完，给大哥升级该升级的底盘部件，升级减震系统。搞定！我是在成都专注翻新整备的元哥。